一般的皮革软式皮球，哦，我们只能在室内用抛摔，有点像打轮胎的感觉，哦，当然就是在室内用。啊，我们今天有介绍新的器材，反弹打击球，哦，它有个提法，你可以在完成以后可以做蹲跳，再加复活练习，啊，复活练习完以后也可以做打击，打击完再球回来那瞬间做闪躲动作，啊，那下面示范一次来。一个真人架跳，再打，再跳，再打，再跳，再打，也可以通过前跳、后跳、打击，哦，多跟我们训练，喜欢四个器材的朋友，可以到全球天地来示范一次。好，谢谢大家。